如果你有在寫長文案、寫銷售頁，或是錄那種講到最後才開賣的影片、銷售信，你一定遇過一種狀況，你明明覺得內容很完整，功能、優點、價格、方案、FAQ 都寫了，可是觀眾就是滑走，或是看完也沒動作。這時候很多人會以為問題出在我賣點不夠強，或我話術不夠漂亮，但其實更常見的問題是你的敘事流動不順，你沒有帶對方走一段心理路線。所以今天我想用一個非常老派，但到今天還很能打的經典框架，跟你分享怎麼把長文案的節奏寫順。這個框架叫4Ps，但先講清楚，它不是行銷組合那個 Product Price、Place、Promotion， 這裡的4Ps 是文案的節奏、承諾、描繪、證明、推動。我先用一個很生活的比喻，你可以把4Ps 想成一個人願不願意跟你走進一間店的過程。承諾是你站在門口的一句話，讓他覺得，咦，這跟我有關。描繪是你讓他在腦海裡先看到，如果真的做到了會變成什麼樣。證明是他走近之後開始懷疑，你要拿出證據讓他安心。推動是最後一步，你要很清楚地告訴他，那現在要怎麼做，而且讓他有一個足夠合理的理由，不要再拖。我們先從第一個 PP Promise 承諾開始。承諾不是吹牛，也不是我們很棒。承諾是用一句話把受眾腦袋裡那個最想要的結果交出來。比如你賣的是簡報課，你的承諾可能不是提升簡報能力，而是下次跟主管報告，你不用再靠運氣，你有一套可以直接照着做的結構。你賣的是時間管理工具，你的承諾也不是效率提升，而是下班前把今天該交的都清掉，回家腦袋不再一直轉。好的承諾有一個共同點，它會讓人覺得這不是資訊，這是一個出口。甚至你可以更直接一點，像很多直銷銷售業會用的方式，把結果講得具體可想象，而且最好跟時間或成本有點關係，因為人的大腦對期限跟代價特別敏感。接着第二個 Big Picture 描繪，很多人寫文案卡關，卡的就是這裡，因為大家太早進入理性，急着講方法、講規格、講課綱、講功能，結果受眾的情緒還沒被點燃，他就不想聽你講細節。Picture 的目的就是讓對方先在腦中預演成功，你不用華麗辭藻，你只要把畫面講到他覺得我好像看到了。比如你在賣一個線上健身課，你不要先講每週3次，每次40分鐘，你先描繪一個畫面，2週後你照鏡子，肩線變明顯，衣服穿起來比較挺，你走路的時候身體是有力的，不是拖着走。你在賣 B2B 的軟體，你也不要先講功能列表，你先描繪週一早上開會，大家看的不是一堆 Excel 版本地獄，而是一個清楚的儀表板，誰卡住，哪個流程晚了，下一步誰負責，都不用吵。你會發現 Picture 其實是把結果變成一段日常，這一段日常越像他的生活，他越會把自己投射進去，也因為他投射進去了，後面的 proof 才有意義，因為他開始在意了。第三個 P-proof 證明，到這一步，人腦通常會啟動一個很誠實的機制。你說的很好聽，但真的嗎？承諾越大，懷疑越強，這很正常。Proof 不是只有學員見證而已，你可以用4種常見的證明方式去想。第一種是數據或可驗證的結果，像是前後對照、成果指標、節省多少時間或成本。第二種是示範，讓對方看到你怎麼做，像是實際操作片段、前後流程對照。第三種是第三方背書，可能是媒體報道、專家引用或公信機構的規範對照。第四種是風險逆轉，也就是保證你不用強推，但你可以把萬一不適合怎麼辦先處理掉。我舉一個大家都看過的例子，蘋果在發表會或官網上，常常不是一開始就把規格表丟出來，而是先用一句話承諾，再用畫面把生活情境描繪出來，最後才用具體的數字對比展示影片去證明。你會覺得它很順，是因為它其實就在走這一種先讓你想要，再讓你放心的節奏。
最後第4個 P-Push 推動 ，Push 的關鍵不是求你買，而是幫你做決定。你要把下一步講得非常清楚，而且讓他覺得現在做是合理的。很多人 Push 寫成一句立即購買就結束了，但真正好的 Push 會包含3件事。第一件事是明確的動作指令，像是點這個按鈕先填表，先預約一個15分鐘諮詢，先下再試用版。第二件事是降低摩擦，告訴他你不用準備很多，你現在只要做一個小步驟。第3件事是給一個不要拖延的理由，這個理由不一定要硬性稀缺，你也可以用軟性的方式，比如名額、檔期，或是你能提供的資源有限，或者這個版本的優惠只到某個時間點。到這裡你會發現PS 其實不是文案公式，它是一個人的心理節奏。你先讓他覺得有希望，再讓他看見希望長什麼樣，接着讓他相信這不是幻想，最後你幫他把行動那一步騙得簡單。那 PP 是什麼？它其實是4PS 的變體，把順序變成 Picture, Promise, Prove, Push， 也就是先描繪，再承諾，再證明，再推動。你可以把它想成先用電影預告片把情緒拉起來。為什麼有人會覺得這樣更有效？因為有些受眾本來就是情緒驅動型，他不是先聽你的承諾，他是先被一個畫面吸住。尤其在社群時代，大家滑很快，你先丟一句承諾，有時候像廣告，但你先丟一個畫面，反而像故事。我舉個例子，假設你在賣一個職場溝通課，你用 4PS 開場，可能是3週讓你在會議上講話更有分量。但你用 PPP 開場，你可能會先畫一個場景，你在會議上講完，主管直接接着問你，那你建議怎麼做？同事開始記筆記，而不是低頭滑手機。這時候你再補一句承諾，我會用一套很可複製的結構，讓你在任何場合都講得清楚。接着再證明，你展示課程方法、練習設計、學員的前後差異，最後推動，告訴他怎麼報名，怎麼開始。所以你可以這樣選擇，如果你的受眾很理性，也很在意，你到底要給我什麼？4P 往往比較穩。如果你的受眾比較吃感覺，在意我想成為什麼樣的人，或你所在的平台本來就偏情緒氛圍 ，PPP 會更容易先抓住它。所以我想給你一個很實用的小提醒，你在寫 4PS 或 PPP 的時候，不要把它當成4段文字，而是把它當成4次換檔。Promise 是讓他抬頭， Picture 是讓他停留， Proof 是讓他放心， Push 是讓他往前一步。你只要每一段都問自己一句話，我這一段是在讓他更想要，還是在讓他更安心，還是在讓他更容易做？當你這樣寫，你會發現長文案其實沒有那麼可怕，它只是需要一條讓人走得下去的路。